第一课，保持健康和省钱。我一直在想既能保持健康又能省钱的方法，有任何想法吗？这是个不错的目标。一种选择是考虑户外活动，例如慢跑或骑自行车，它们可以有效地吸引千禧一代，而且它们始终在线。这听起来是个不错的计划。户外活动不仅有助于提高健康水平，还可以为享受大自然和改变风景提供机会。绝对可以。此外，慢跑或骑自行车等户外活动通常不收取任何费用，这是一种经济实惠的保持健康和活跃的方式。确实如此。另一种选择是寻找在线健身课程或健身应用程序。许多平台都提供免费或负担得起的锻炼计划，您可以在家中舒适地进行锻炼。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在线锻炼提供了便利和灵活性，您可以选择最适合自己的时间，并按照自己的节奏进行锻炼。没错，您可以节省购买健身房会员资格或健身课程的费用，同时仍然可以获得专业指导和各种各样的锻炼计划。第二课，营养和肌肉群交替。我们一直专注于运动，但是营养呢？这是保持健康生活方式的重要方面。你说的绝对正确。适当的营养对我们的整体健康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为我们的身体提供正确的营养是很重要的。没错，包括各种水果、蔬菜、全谷物、瘦肉蛋白和健康脂肪在内的均衡饮食是确保我们获得必需的维生素和矿物质的关键。这是正确的。一整天喝足量的水来保持水分也很重要。水有助于消化、新陈代谢和整体身体机能。补水确实至关重要。另一个需要考虑的方面是分量控制。重要的是要注意我们的食物分量，以避免暴饮暴食并保持健康的体重。绝对可以。人们很容易忘记分量，尤其是在外出就餐或吃包装食品时。了解分量可以帮助我们做出更明智的选择。除了营养，我们不要忘记运动时交替肌肉群的重要性。它可以使肌肉正常恢复并防止过度使用受伤。你说的绝对正确。交替肌肉群是确保每个肌肉群在2次锻炼之间得到足够休息的有效方法。它可以促进肌肉的平衡发育，降低拉伤或受伤的风险。这是正确的。例如，如果你有一天锻炼了上半身，那么第二天要专注于下半身运动，这样你就可以让以前锻炼过的肌肉有时间恢复。没错，通过交替肌肉群，我们可以继续定期运动，而不会对特定肌肉造成过大的压力。它可以实现更可持续和更有效的健身计划。这一切都是为了在营养和运动之间找到适当的平衡，以支持我们的整体健康和健身目标。通过关注这2个方面，我们可以优化我们的幸福感。第3课，独特的商店选择。你有没有注意到每家商店可能都有独特的用品选择？
是的，我也注意到了这一点。有趣的是，不同的商店如何满足不同的客户需求。绝对可以，它使我们有机会探索和发现新产品。这是个好主意，它鼓励我们走出舒适区，尝试一些新的东西。没错，我相信在我们的生活中拥抱多样性很重要。它使事情变得令人兴奋，并帮助我们扩展知识和经验。确实如此。另外，这是支持当地企业和工匠的好方法。确实，通过向他们购买，我们为社区的发展做出了贡献。而且我们可能会偶然发现其他地方找不到的独特而高质量的物品。这就是在不同的商店购物的美妙之处，我们可以获得各种各样的产品。绝对可以，就像我们每次踏入新商店时都在寻宝。我完全同意，看到我们能找到什么宝藏真是令人着迷。它还鼓励我们欣赏每件产品背后的工艺和创造力。当然，我们将了解我们购买的物品背后的故事和灵感。它为我们的购物体验增添了深度和意义。绝对可以。因此，让我们继续探索和支持我们地区的独特商店。同意。对于我们和当地企业来说，这是一个双赢的局面。当然，让我们养成发现令人兴奋的新产品的习惯。我已经很期待我们的下一次购物之旅了。我也是。让我们睁大眼睛看看我们城市中隐藏的宝石。绝对可以，总有一些新颖而令人兴奋的东西等待着发现。第4课：成功旅行的最后秘诀。你有成功旅行的最后秘诀吗？是的，我愿意。要具备的一项重要技能是适应能力。确实如此，能够适应不同的情况可以带来巨大的不同。绝对可以。事情可能并不总是按计划进行，但是如果我们保持灵活性，我们仍然可以度过愉快的旅行。我同意，制定备份计划并对变化持开放态度很重要。另一个提示是对当地的习俗和传统进行一些研究。这是个好观点。尊重当地文化可以帮助我们与人们建立联系，使我们的旅行更有意义。当然，它还可以帮助我们避免任何无意的误解或违法行为。没错，而且我们不要忘记轻装上阵，它使旅行更加方便。绝对可以。只带必需品，避免不必要的物品。另一个派上用场的技能是导航，熟悉当地的交通系统。没错，知道如何高效的出行可以为我们节省大量时间和压力。如果需要，不要害怕寻求帮助，当地人通常很友善，愿意提供帮助。
这是个好观点。与当地人互动还可以为我们提供宝贵的见解和建议。绝对可以。他们知道最好的隐藏景点和当地景点。最后，保持开放的心态，拥抱新的体验。旅行就是要扩大我们的视野。我完全同意。让我们怀着好奇心和学习意愿来对待我们的旅行。第5课，安排会议以获得灵感。你已经安排了会议来寻找灵感吗？还没有，但我打算这么做。获得新的想法和视角总是令人耳目一新。我同意。与富有创造力和鼓舞人心的人共处，可以激发我们自己的创造力。当然，寻找学习和成长的机会很重要。绝对可以。我们应该向实现我们期望目标的人伸出援手。这是个好主意。从他们的经验中学习可以提供宝贵的见解。参加与我们的兴趣相关的研讨会或研讨会也是有益的。没错，它使我们能够在结构化和有针对性的环境中获得新的技能和知识。此外，阅读我们领域的专家撰写的书籍或文章可以提供灵感。我完全同意。书籍有能力将我们带到不同的世界，扩大我们的视野。确实如此，它们可以激发我们的想象力并点燃新的想法。寻找灵感的另一种方法是探索不同的艺术形式，例如参观博物馆或参加音乐会。绝对可以。艺术有一种触动我们的灵魂和唤起情感的方式。而且我们不要忘记大自然，在户外度过时光可以令人难以置信的鼓舞人心。这是一个很好的观点。大自然为我们提供了美丽、宁静和惊奇感。因此，让我们把安排那次会议作为优先事项，以获取灵感，并探索各种途径来激发我们的创造力。同意。让我们寻找学习、成长的机会，让自己充满灵感。通过这样做，我们将继续发展，为我们的工作和生活带来新的想法。我很高兴看到我们新发现的灵感将带我们走向何方。第6课，合理的通知。您是否注意到我们手机上的某些通知似乎没有任何意义？是的，我也经历过，这可能非常令人沮丧。没错，我的意思是，接收不提供有用信息的通知有什么意义？我完全同意。如果通知是相关且有意义的，那将大有帮助。当然，我认为开发人员应该专注于创建能为我们的生活增值的通知。绝对可以。如果我们可以自定义通知设置以仅接收对我们重要的通知设置，那就太好了。这是个好主意。个性化将使通知更加有效。这也将有助于减少我们每天收到的大量通知。
确实如此，有时候我觉得我的手机经常发出我并不需要的通知。我能理解。对于开发者来说，重要的是要在随时向我们通报情况和向我们发出不知所措的通知之间取得平衡。当然，通过提高通知的质量和相关性，我们可以增强我们的整体用户体验。绝对可以。如果我们收到真正重要的通知，那将使我们的生活更轻松、更高效。我完全同意。我们希望开发人员考虑到这一点，让通知更有意义。是的，让我们希望未来通知既智能、相关又真正有用。绝对可以，这将使使用我们的手机成为一种更加愉快和高效的体验。我完全同意。是时候让通知发挥更大作用，并成为真正有价值的工具了。说得好，安娜。未来充满了有意义的通知。第7课，用一顿丰盛的晚餐庆祝和交换礼物。假日季即将来临，我不禁想想我们是如何庆祝的。是的，这是一年中的美好时光。你通常在节日期间如何庆祝？好吧，我和我的家人一起做一顿丰盛的晚餐并交换礼物。听起来很可爱。做一顿丰盛的晚餐是让家人和朋友聚在一起的好方法。绝对是，我们都为这顿饭做贡献，这变成了一项共同努力。太棒了！我喜欢烹饪和共进晚餐所带来的团结感。交换礼物是我们遵循的另一种传统，这是表达我们对彼此的爱与感激的一种方式。我同意。赠送和接受礼物可能是表达我们感激和感情的一种有意义的方式。绝对可以。看到某人收到贴心礼物时，脸上的喜悦总是令人心动的。确实如此。捐赠行为可以给给予者和接受者带来极大的快乐。确实如此，这一传统为假日季增添了额外的刺激和温暖。我完全同意。用一顿丰盛的晚宴和交换礼物来庆祝会创造珍贵的回忆。确实，现在是时候聚在一起，享受美味的食物，表达我们对彼此的爱。第8课，对电视节目的共同热情。我很高兴我们对电视节目有着同样的热情，这是一个很棒的对话话题。绝对可以。我喜欢讨论和分析最新剧集，甚至喜欢互相推荐节目。我也是，深入了解细节，分享理论和讨论角色发展，真是令人兴奋。这就像成为社区的一员，在那里我们可以与其他有相似兴趣的人建立联系。没错，电视节目已成为一种文化现象，它们为对话提供了共同点。每个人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东西，从犯罪剧到奇幻系列，有适合各种口味的节目。
这就是它的美妙之处。我们可以探索不同的流派，发现新的故事和视角。多亏了流媒体平台，我们可以访问来自世界各地的庞大节目库。电视节目如何演变并变得更加多样化和包容性，令人惊讶。绝对可以，他们有能力娱乐、教育，甚至引发重要的对话。确实如此，他们可以解决社会问题，促进同理心和理解。电视节目如何吸引我们的注意力，并使我们在情感上投入到角色身上，这真是令人着迷。确实，它证明了讲故事的力量以及作家、导演和演员的才华。我完全同意，电视节目已成为我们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和灵感来源。说得好，安娜。以下是关于我们最喜欢的电视节目的更多引人入胜的对话。第9课，分开的床。我认为如果我们有单独的床会更好，这样我们就能拥有自己的空间。我明白，分开的床可以提供更多的舒适度和个人空间。是的，为了提高白天的工作效率，睡个好觉是必不可少的。为了方便起见，我们可以将2张床分开安排在房间里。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实用的解决方案，它将为我们提供单独的睡眠区域。我们还可以选择适合我们个人喜好的床垫和枕头。对，舒适的床上用品对于睡个好觉很重要。另外，分开的床可以让我们在不打扰对方的情况下有不同的睡眠习惯。没错，我们都有不同的睡眠模式，这样我们就可以保持自己的日程安排。优先考虑我们对健康均衡生活方式的个人需求非常重要。同意，分开的床将为我们提供所需的空间和舒适度。第10课，焕然一新。我有一个上午的会议，想在会议开始之前焕然一新。这是个好主意。重要的是要在重要的会议上保持最佳状态，并保持最佳状态。是的，快速淋浴和日常美容可以给人留下积极的印象。你也可以选择能反映专业精神的合适服装。绝对可以，适当的着装表现出对细节的尊重和关注。别忘了刷牙并使用漱口水来保持口气清新。好主意，保持口腔卫生对于有效的沟通至关重要。如果有时间，您还可以查看会议议程并准备任何必要的文件。是的，做好充分准备将有助于我在会议期间做出有效的贡献。记得提前几分钟到达，以便安顿下来并做好准备。对，准时表现出专业精神和对他人时间的尊重。我相信你会在会议中表现出色。祝你好运。谢谢，感谢你的支持。第11课，爱好和阅读。
你还有其他爱好吗，安娜？好吧，我喜欢读小说，它们带我进入不同的世界，激发我的想象力。你怎么样，约翰？读书很棒，这是扩大词汇量和提高语言技能的绝佳方式。绝对可以。另外，这是漫长的一天后放松身心的绝佳方式。我完全同意，没有什么比迷失在一个引人入胜的故事中更能说明问题了。这是真的。我觉得书籍如何将我们带到不同的时间段甚至神奇的领域，真是令人着迷。这就是文学之美，它使我们能够体验超越我们自己的现实的事物。没错，而且这不仅仅是娱乐，书籍还可以教给我们宝贵的经验，并给我们带来新的视角。绝对可以，阅读可以开阔我们的视野，帮助我们理解不同的文化和观点。这就是为什么我总是尝试阅读来自不同作者和流派的书籍的原因。它可以帮助我更深入地了解世界。这是个好方法，安娜。重要的是要有多样化的阅读清单来探索不同的主题和想法。当然，那么你读的最后一本书是什么，约翰？我最近读完了一本名为《火星人》的科幻小说，这是一次以火星为背景的惊险冒险。哦，我听说过那个，听起来很迷人，我会把它添加到我的阅读清单中。我强烈推荐它，作者在融合科学和悬疑方面做得非常出色。我一定会试一试的。谢谢你的推荐，约翰。不客气，安娜。我希望你和我一样喜欢它。第12课，房间改头换面。听起来像个计划。我很高兴能帮你改造房间，安娜。谢谢你，约翰。我真的很感谢你的帮助。一段时间以来，我一直想让我的房间焕然一新。我很高兴，安娜。我喜欢室内设计，我很乐意帮助你改造你的空间。太棒了！我一直在从杂志和在线平台收集一些想法和灵感。这是一个很好的起点。想象一下你想要的房间是什么样子，总是有帮助的。是的，我同意。我一直倾向于采用中性色彩和自然纹理的舒适简约风格。听起来很可爱。舒适而极简的设计可以营造出平静而温馨的氛围。没错，我希望我的房间成为一个宁静的避难所，在那里我可以放松身心，恢复活力。我认为这是一个很好的目标。我们可以从整理和整理您的空间开始，营造一个干净宁静的环境。这是个好主意。我有一些不再需要的物品，所以整理将有助于腾出更多空间。绝对可以。营造一个整洁的环境对于促进宁静感非常重要。整理完毕后，我们可以集中精力选择与我心目中的风格相符的家具和装饰品。
那是有趣的部分。我们可以探索不同的商店和网站，找到符合您愿景的商品。我对整个过程感到非常兴奋，我等不及要看到最终结果了。我也很兴奋，安娜。这将是一个有意义的项目，我相信你的房间会变成漂亮的。第13课，清洁和检查。如果你决定尝试一下，一定要检查一下这个地方的清洁度。当然，约翰，清洁是必不可少的，尤其是在尝试新事物时。重要的是要确保环境清洁和维护良好，以避免任何潜在的健康问题。是的，我完全同意。在我们参观或尝试的任何地方，清洁都应是重中之重。在您参与任何活动或访问新地点之前，请花点时间评估清洁度标准。这是个好建议，约翰。安全总比后悔好。没错，注意整体清洁、卫生习惯和设施状况。此外，阅读评论或向可信来源寻求推荐是个好主意。是的，评论和建议可以提供有关场所清洁度和质量的宝贵见解。确实如此，其他人的经历可以帮助指导我们的决策过程。如果您对清洁度有任何疑问，请随时提问或寻求澄清。当然，重要的是要拥有所有必要的信息，才能做出明智的决定。通过优先考虑清洁，我们可以确保无论走到哪里都能获得安全和愉快的体验。第14课，停留时间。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安娜。停留时间可能因情况和个人喜好而异。是的，重要的是要考虑你计划在特定地方停留多长时间或参与某项活动。例如，旅行时，停留时间可能取决于可用时间、预算和所需体验等因素。确实如此，有些人可能更喜欢短途旅行到多个目的地，而另一些人可能更喜欢在单个地点停留更长的时间。没错，较短的旅行可以让你参观多个地方，体验各种文化和景点。另一方面，更长的停留时间可以让你更深入地沉浸在特定的地点，让你能够更彻底地探索这个地方。还值得考虑入住的目的。如果是商务旅行，持续时间可能由会议或会议的长度决定。这是个好观点。旅行的目的可能会影响停留时间。同样，在从事活动或业余爱好时，停留时间可能取决于个人喜好和可用时间等因素。是的，有些活动可能需要更短的时间，而另一些活动可能需要更长的时间才能充分享受和参与。归根结底，停留时间由个人根据个人情况和偏好决定。确实如此，重要的是要考虑各种因素，并选择与您的目标和兴趣相一致的期限。
无论是短期访问还是长期停留，关键是要充分利用时间，创造有意义的体验。第15课，网络策略。绝对可以。我在活动中建立了一些很好的联系。你的网络策略是什么？太棒了！我的网络策略涉及一些关键要素。请分享，我很想听听什么对你有用。首先，我准备了一个电梯演讲，简要的介绍自己和我的专业背景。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精心设计的电梯宣传可以给人留下深刻的第一印象。我还列出了我想联系的特定人物，并研究了他们的背景。事先进行研究可以显示您的兴趣，并帮助您进行有意义的对话。活动期间，我积极听取了其他人的意见，并提出了开放式问题以鼓励对话。积极倾听对于建立联系和理解他人的观点至关重要。之后我一定要交换联系信息，然后再发送个性化电子邮件。后续行动对于培养人际关系和保持人们的关注至关重要。最后，我参加了相关的研讨会，并参加了小组讨论，以扩大我的网络。这是个不错的策略。参与活动可以让你结识志趣相投的专业人士。第16课，欢迎提问。不客气。如果你有任何问题，请告诉我。谢谢你的帮助，我很感激你愿意提供帮助。没问题，我是来支持你的学习之旅的。你真是太善良了。如果我需要澄清，我一定会联系的。每当你遇到不明白的东西时，我鼓励你提问。我会记住的。有人问问题可以简化学习过程。绝对可以。提问有助于加深理解并消除任何困惑。即使问题看起来简单或基本，我也可以问吗？当然，在学习方面，没有愚蠢的问题。这令人放心。有时候我会犹豫不决地问，因为我担心这可能太明显了。不用担心，提问表明你的好奇心和对学习的承诺。谢谢你的鼓励，我一定会在需要时寻求澄清。这就是精神。请记住，学习是一段旅程，问题是其中的重要组成部分。感谢您的支持和指导，这使我对自己的学习过程更有信心。我很高兴听到这个消息。继续努力，在需要帮助时毫不犹豫地询问。第17课，祝你应用程序好运。安娜，我听说你在申请一些新工作，这个过程进展如何？这很具有挑战性，但我保持积极的态度。我已经提交了几份申请，现在正在等待回复。
很高兴听到这个消息，祝你的申请好运。谢谢你，约翰，感谢你的支持，这对我来说意义重大。你是一个才华横溢、勤奋的人，安娜。我相信你很快就会找到合适的机会。我也希望如此。这是一个竞争激烈的就业市场，但我决心找到一个适合我的技能和兴趣的职位。保持专注，继续完善简历和求职信。我相信你的努力会得到回报。我会的，约翰。我也在准备面试和研究我感兴趣的公司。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做好充分准备将增强您在面试中的信心。绝对可以。谢谢你的鼓励，约翰。有人为我加油真是令人鼓舞。你应该得到所有的支持，安娜。我相信你的能力，我会尽我所能提供帮助。第18课，拼车服务。安娜，你曾经使用过拼车服务吗？是的，我有。它非常方便，尤其是当我赶时间或去陌生的地方旅行时。这听起来很方便，它究竟是如何运作的？您只需在手机上下载拼车应用程序，设置一个账户，然后在需要时叫车即可。使用安全吗？关于拼车服务，我听到了一些喜忧参半的看法。与任何交通方式一样，采取预防措施至关重要。在预定行程之前，请务必验证司机的详细信息并查看评论。这是个好建议，我会记住的。你推荐什么特定的拼车应用程序吗？最受欢迎的拼车应用程序是 Uber 和 Lyft， 两者都有很大的影响力，并在许多城市提供可靠的服务。您可以下载任意应用程序，创建账户，然后开始使用该服务。谢谢你的推荐，安娜。我将在下次旅行时尝试其中一个应用程序。不客气，约翰。这是一种方便且通常具有成本效益的出行方式。只要确保提前计划行程，并注意高峰时段的激增价格即可。我会记住的。我很感激你的指导，安娜。了解新服务总是有帮助的。第19课，厨房的效率。安娜，我一直在想办法提高厨房的效率，在准备饭菜的过程中可能会变得非常混乱。我完全同意，约翰。简化我们的流程并使事情更易于管理非常重要。你建议我们做什么？让我们从整理厨房用具和餐具开始。我们应该为所有东西指定地方，这样我们就可以轻松找到我们需要的东西。这是个好主意，约翰。通过将所有东西放在适当的位置，我们就不会浪费时间在需要时寻找东西。没错。现在，让我们来解决厨房用具问题。我们应该定期对它们进行清洁和维护，以确保它们高效的工作。同意。
定期维护将有助于防止任何意外故障，使我们免于最后一刻的挫折。接下来，我们应该提前计划膳食，这样我们可以创建购物清单并一次购买所有必需的食材，而不必多次去杂货店。这是个聪明的方法，约翰。它可以节省时间，并确保我们在开始烹饪时拥有所需的一切。最后，我们可以在我们2个人之间分配烹饪任务。通过共同努力，我们可以更快、更高效地完成膳食准备。我完全同意，约翰。分担工作量将使过程更加顺畅和愉快。绝对可以。厨房的效率不仅可以节省我们的时间，还可以使我们的整体烹饪体验更加愉快。我很高兴我们致力于在效率和享受之间找到平衡。重要的是要照顾好自己并享受这个过程。当然，安娜，我们可以在不牺牲烹饪乐趣的情况下提高效率。让我们实施这些更改，让我们在厨房的时间更有效率。第20课，寻找完美的衣服。安娜，我注意到你穿着不同的衣服总是很漂亮。你有专门的商店去买衣服吗？谢谢你，约翰。我确实有很多商店喜欢购物，这取决于我在寻找什么和我想要的风格。这很有趣。我总是对你如何组装如此时尚的服装感到惊讶。你有什么技巧可以找到完美的衣服吗？好吧，首先，重要的是要知道自己的体型以及哪种风格更讨人喜欢，这样你就可以集中精力寻找能突出自己最佳特征的衣服。我明白了。因此，这是关于了解自己的身体，选择能增强自然美感的衣服。没错，约翰。衣柜里有各种各样的衣服也是件好事，这样你就可以混搭不同的衣服来创造出独特的服装。这是有道理的。拥有一个多功能的衣橱可以让你创造出不同的造型，而无需每次都购买全新的衣服。确切地说，而且在购买之前先试穿衣服总是一个好主意，这样您可以确保它们合身并让您感到自信。我会记住的，安娜。试穿衣服是确保它们穿在你身上看起来和感觉良好的重要步骤。最后，不要害怕尝试不同的风格。时尚就是要表达自我，所以在选择服装时尽情享受乐趣和冒险精神。我喜欢这个建议，安娜。尝试新款式可能会令人兴奋，并帮助您发现最适合自己的款式。第21课，分享捐赠的乐趣。安娜，我正在翻阅我的衣柜，发现我有很多衣服已经不穿了。也许你应该把它们捐出去。这是个好主意，约翰。捐赠衣服是回馈社区和帮助有需要的人的绝佳方式。我明天去做。我会收集所有我不穿的衣服，然后找一个接受衣物捐赠的当地慈善机构或组织。你真是太好了，约翰。您的捐款将改变某人的生活，并为收到衣服的人带来欢乐。与他人分享我们拥有的东西很重要，
尤其是当我们不再需要或使用某些物品时，回馈是一种有意义的行为。当然，约翰，我们应该时刻注意那些不太幸运的人，并想办法支持他们。我完全同意，安娜。这是一个小手势，但会对某人的生活产生很大的影响。而且我们可以捐赠的不仅仅是衣服，还有许多其他物品，例如书籍、玩具和家居用品，也可以送给有需要的人。你说的对，安娜。捐赠不一定仅限于衣服，这是关于找到支持他人并对他们的生活做出积极改变的方法。没错，而且捐赠也不一定仅限于实物物品，我们还可以通过志愿服务或以不同的方式帮助他人来贡献我们的时间和技能。确实如此，有很多方法可以贡献和传播快乐。这是关于找到能引起我们共鸣的东西，并真诚地努力帮助他人。而且，捐赠的乐趣不仅体现在接受者身上，也体现在捐赠者自己身上。这是一个善良与同情的美好循环。我完全同意，安娜。捐赠的行为令人难以置信，并提醒我们慷慨和同理心的重要性。约翰，让捐赠成为我们生活的常态，无论是通过捐款、志愿服务还是其他善举，让我们继续分享快乐，对世界产生积极影响。我和你在一起，安娜。让我们拥抱奉献精神，做出改变，一次一次的善举。第22课，炖煮和煮。我们现在只需要炖一下即可。当它煮沸时，让我们煮茉莉香米。这听起来像是一个计划。炖煮可以让味道很好的融合在一起。我们应该让它煮多久？大约30分钟应该足够了。这将使所有食材有足够的时间来混合和开发其口味。太棒了！当它煮沸时，让我们准备茉莉香米。你有首选的烹饪方法吗？我通常使用吸收法。首先，我们需要冲洗大米以去除多余的淀粉，然后我们将它与平底锅中的水混合并煮沸。煮沸后，我们将减少热量，盖上锅盖，让它小火煮大约15分钟，直到水被吸收。这听起来很简单。我会开始冲洗米饭的时候，你看看煮好的盘子。当然，听起来不错。我会轻轻地搅拌它，以确保底部没有任何粘附物。在我冲洗大米的时候，你能告诉我为什么煮饭是一种重要的烹饪技巧吗？炖煮很重要，因为它可以使食材缓慢而均匀地煮熟。它还有助于使更坚硬的肉块变软，并为菜肴注入香料和调味料的味道。这是有道理的。因此，通过炖煮，我们可以确保所有食材都经过彻底煮熟，口味分布均匀。没错，这是在菜肴中培养丰富而复杂的口味的好方法。我认为米饭已经准备好煮了。我可以把它加到锅里吗？是的，来吧。将冲洗过的米饭与适量的水一起加入锅中，然后按照我前面提到的步骤进行操作。
好吧，我会那样做的。米饭将与炖菜完美搭配。确实，一起炖煮茉莉香米将是一顿美味又令人满意的饭菜。我等不及要尝一尝了。这道炖菜的香气已经让我垂涎三尺。耐心是关键，炖煮时味道会增强，米饭将是完美的搭配。我很高兴我们今天决定炖煮和煮，这是学习新技术和享受自制饭菜的好方法。绝对可以，一起做饭不仅很有趣，也是扩展我们烹饪技能的绝佳方式。第23课，分析新闻来源。批判性的分析各种新闻来源，我认为这是当今世界的一项重要技能。同意。由于有这么多的信息可用，能够区分可靠的来源和不可靠的来源至关重要。绝对可以。那么，你认为这些技能可以学习吗？当然，通过培养批判性思维和使用一些策略，我们可以更好地评估新闻来源。确实如此。一种方法是与多个来源交叉检查信息，以确保准确性。是的，交叉检查可以帮助识别新闻中存在的任何不一致或偏见。此外，检查来源的可信度和作者的资格可以提供宝贵的见解。绝对可以。验证消息来源的声誉和作者的专业知识可以帮助确定信息的可靠性。了解我们关注的新闻来源中存在的任何潜在偏见也很重要。是的，偏见会影响信息的呈现方式，并可能影响我们对新闻的理解。通过意识到自己的偏见和寻求不同的视角，我们可以获得更加平衡的观点。这是一个很好的观点。让自己接触不同的观点并考虑多种观点至关重要。确实，批判性分析需要开放的心态和质疑所提供信息的意愿。我完全同意，以合理的怀疑态度对待新闻消费至关重要。绝对可以。通过批判性的分析新闻来源，我们可以做出更明智的决定，更好地了解我们周围的世界。同意，这是一项宝贵的技能，它使我们能够浏览当今可用的大量信息。因此，让我们继续磨练我们的批判性分析技能，寻找可靠和值得信赖的来源。第24课，将安全放在首位。没问题，安全是第一位的。我还能做些什么来确保每个人的幸福吗？感谢您把安全放在首位，我很感激你的关心。我们还应确保每个人都了解安全协议。绝对可以。就安全措施进行清晰的沟通至关重要。我们应该向所有相关人员提供详细的说明和提醒。是的，这样每个人都会意识到他们需要采取的预防措施来保持安全。
我们还应鼓励公开对话，确保人们可以放心地表达他们可能提出的任何担忧或问题。这是个好主意。创造一个安全和开放的环境可以增进信任，并允许有效的沟通。此外，定期的安全检查和检查可以帮助识别任何潜在危险并迅速予以解决。当然，重要的是要积极识别和降低风险，以确保每个人都有一个安全的环境。而且，如果有人发现任何安全问题或危险，他们应立即报告，以便快速解决。绝对可以。及时报告和采取行动可以预防事故并确保安全的工作或生活环境。我们还应为每个人提供足够的培训和资源，使他们能够理解和遵守安全规程。是的，适当的教育和培训对于确保每个人都具备保持安全的知识和技能至关重要。重要的是要记住，安全是一项共同的责任，每个人都应积极参与维护安全的环境。我完全同意。当每个人都致力于安全时，我们就能创造一个安全和受保护的空间。因此，让我们继续将安全放在首位，并采取必要的预防措施，确保所有相关人员的福祉。第25课，选择合适的牛奶。只要喝普通的牛奶就行了，足以让我们持续1周。听起来不错。普通牛奶用途广泛，可用于各种配方和饮料。确实如此，它是许多家庭的主食，可提供必需的营养。普通牛奶是钙、蛋白质和维生素的良好来源，使其成为一种有营养的选择。此外，它在大多数杂货店都很容易买到，因此购买起来很方便。是的，可访问性绝对是一个加分点。普通牛奶是一种常见且广泛可用的选择。但是，有些人可能有饮食限制或偏好，需要选择其他牛奶。确实如此。对于乳糖不耐症或遵循纯素饮食的人，有植物性牛奶替代品。对于有特定饮食需求的人来说，杏仁奶、豆浆或燕麦奶等植物性替代品可能是合适的选择。植物基牛奶替代品提供多种口味，其使用方式与普通牛奶类似。在选择正确的牛奶时，必须考虑个人喜好、饮食要求和预期用途。绝对可以。通过选择符合我们需求的牛奶，我们可以确保我们既享受口感又享受营养益处。因此，现在让我们选择普通的牛奶，并确保我们有足够的牛奶可以持续1整周。第26课，探索古代遗迹。你考虑过探索古代遗迹吗？这可能是一次引人入胜的教育经历。我一直对古代文明及其建筑奇迹很感兴趣。探索废墟听起来是个好主意。古代遗迹让人们瞥见了过去，也为了解该地区的历史和文化提供了宝贵的见解。
确实如此，它们使我们能够与生活在那个时代的人们建立联系，了解他们的生活方式。看到古代文明的建筑成就并惊叹于其独创性，真是令人难以置信。绝对可以。这些废墟错综复杂的设计、工艺和文化意义令人敬畏。探索古代遗迹还为我们提供了一个自我反省和更深入的了解我们自己的现代生活的机会。是的，它可以帮助我们了解我们在人类历史宏伟的时间表中的地位，培养谦卑感。此外，参观古代遗迹通常包括前往新地方并沉浸在不同的文化中。这是一个很棒的方面，它使我们能够开阔视野，从不同的角度学习，欣赏我们世界的美丽。重要的是要尊重该遗址及其历史意义来看待这些体验。绝对可以。我们应该遵循任何指导方针或限制来保存和保护这些珍贵的文物。因此，让我们考虑计划一次探索古代遗迹的旅行，踏上探索和奇迹之旅。我对这个前景感到兴奋。这将是一次丰富的经历，将加深我们对历史和文化的理解。确实，让我们开始研究和计划我们的冒险之旅，以揭开过去的秘密。第27课：内容和视觉效果。我一直在考虑改进我们的英语学习材料。你如何看待整合更多的视觉内容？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视觉效果可以使学习体验更加引人入胜和令人难忘。我们可以使用图像、图表甚至视频来增强课程。当然，视觉效果可以帮助学员更好地理解复杂的概念。另外，它们可以使内容更具吸引力和乐趣。绝对可以。迎合不同的学习风格很重要，视觉效果对视觉学习者特别有帮助。对于那些更倾向于视觉学习的人来说，他们也可以作为有用的辅助工具。你说的对，通过使用视觉效果，我们可以提供吸引更多学习者的多感官学习体验，这将使我们的课程更容易获得和有效。我完全同意。我们还可以考虑使用信息图表和图表以清晰简洁的方式呈现信息，这样学习者可以快速掌握关键点并更好地保留信息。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信息图表是以视觉吸引人的格式总结和呈现信息的好方法，它们对于涉及统计数据或分布流程的主题特别有用。没错，我们还可以加入诸如测验或拖放活动之类的交互式元素，以使学习体验更具互动性和吸引力。这是个好主意。添加互动元素将鼓励积极参与并有助于加强学习，这将使课程更加愉快和有效。我很高兴你这么认为。让我们安排一次会议来讨论这些视觉元素的实现。我们可以集思广益，并制定计划来增强我们的英语学习材料。听起来很棒，我很期待。
视觉内容无疑将提升我们的英语学习资源，使其更具影响力。第28课，手镯手链。我注意到手镯手链现在很受欢迎，你有没有考虑过穿一个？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我正在寻找一款新配饰来添加到我的收藏中。手镯手链可以是时尚且用途广泛的选择。绝对可以。手镯手链可以搭配各种服装，为任何造型增添一丝优雅气息。它们采用不同的设计和材料，可让您表达自己的个人风格。确实如此，我很喜欢可以轻松地与不同服装混搭的配饰，这是增强我的整体外观的好方法。当然，手镯手链可以单独佩戴以呈现简约外观，也可以堆叠在一起以彰显大胆的个性。您可以创建不同的组合以适应不同的场合和心情。我喜欢手镯手链的多功能性，它使我能够发挥创造力并尝试不同的风格。此外，它们还可以为朋友和亲人制作精美的礼物。这是个好主意。手镯手链不仅时尚，而且作为礼物也很有意义。您可以选择与收件人的个性或兴趣产生共鸣的设计。绝对可以。这是一个深思熟虑的手势，表明你已经在努力选择适合他们风格的礼物。我相信他们会很感激的。我很高兴你同意。手镯手链是一款时尚而永恒的配饰，可以提升任何装扮的品味。我认为值得考虑在您的收藏中添加一些内容。第29课，接触千禧一代和营养。在接触千禧一代方面，我听说社交媒体和在线平台是有效的。你有什么想法？确实如此，千禧一代以精通技术和花费大量时间上网而闻名。利用社交媒体和在线平台可能是与该人群互动的绝佳方式。绝对可以。通过创建内容丰富且具有视觉吸引力的内容，我们可以吸引他们的注意力，并提供有关营养和健康生活的宝贵信息。没错，我们可以通过各种社交媒体渠道分享快速简便的食谱、营养小贴士和与健康相关的文章。它使千禧一代能够方便地访问信息。Instagram、Facebook 和 YouTube 等社交媒体平台提供了接触广大受众并围绕营养和健康进行互动讨论的机会。没错，我们可以通过提问、进行民意调查，甚至举办现场问答环节来鼓励千禧一代积极参与。这是促进参与度和营造社区意识的好方法。这是一个很好的观点。通过建立社区和鼓励对话，我们可以使营养话题更具相关性，让千禧一代更容易理解。绝对可以。我们还可以利用在千禧一代中拥有大量追随者的网红或在线名人，与他们合作促进健康的饮食习惯可以非常有效。这是一个明智的策略。与有影响力的人合作时，我们能够挖掘他们的既定受众，并在千禧一代中获得信誉。
这是一个双赢的局面。我完全同意。千禧一代更有可能信任他们关注并与之相关的有影响力的建议，这是传播我们的信息并提倡更健康的生活方式的有效方式。通过将社交媒体、在线平台以及与有影响力的合作相结合，我们可以制定一项强有力的策略来吸引千禧一代，并激励他们优先考虑自己的营养和健康。